嗨，大家好，我是蔡山。最近呢，要来帮我邻居朋友呢修这个老屋的门。他这个老屋的门呢，已经做好的时候已经是6年前了。那时候帮他做好之后，我那时候做了一种新的方式，就是用框在做沟槽，把这些木板镶进去。不过这个事实证明呢，就是这个方式很烂。所以就是因为它这个条件是就是会一直风吹日晒。这一次呢，就是要来重新做这个门。所以基本上呢，就是把这2扇门呢，把它拆掉，因为它这个尺寸呢，老屋它这个都有一些误差，所以我们能沿用之前的尺寸呢，让这样最好。你看它下面就断开了，然后就要搬进仓库吧。所以我就先量，然后呢，我等下就要拿去处理掉了。76、73.5，那76加73.5的宽呢，我们把它加在一起再除以2，就是我们这次要做的尺寸。那它们的长统一都是150。这2、3年前我做这个遇到一个问题，就是我用这个砍的方式砍进去，所以你们可以看这个，它这里面是用砍槽砍进去，一片一片做气口把它打上去合在一起。后来发现这整个结构是一个很弱的结构，它锁的这个扣件上去的时候，它的这个铁片啊，其实它延伸到这个地方，所以那时候我还补了一块，让它一样一次的厚度。那这次呢，我们会用台湾的国产材呢。很宽的这个脚料呢，我就直接做，它这个脚料就可以吃到这个宽度，这真的就是一个经验的过程。就是我其实也不是专业的，我就是 DIY 玩家。这个门放外面就放了2、3年，所以我就可以从中去看到说，哦，原来这些都会有问题。我们在乡下就是大家互相帮忙，就是反正有问题我会帮他们修好。我们沿用这批国产材来制作这个门，开始制作吧。好，那按照惯例呢，我们来裁接我们要做门的这个尺寸。就是现在呢，门的长是150，宽呢是74.75。乡下这种老屋呢，这种跨距啊，它可能地震啊或者怎么变形，所以它已经过了很久，你不太能做那种很精确的，就是这种测量。自己当初在做我家的门的时候，都发生一件超有趣的事情，就是我把7扇门全部都做一样的尺寸之后，一放上去，哇的嘞，全都不合，然后就只有第1扇门合而已。然后接着呢，我就开始每一片在修，然后花了超多时间。然后后来我就把 U 比抓大一点，你就会仔细就会发现，其实它那个地震之后，那个老房子60、70年后，它本来原本是个正的门呢，就慢慢的倾斜变形。建议观众，如果你们在整修老屋的时候呢，建议你们呢 U 比抓大一点的意思就是说呢，假设呢它的这个你量出来的这个宽呢，设是30，长呢也是30，那你可能就要做成就是29×29，让你们理解吗？就是会比较就是容易合得上，然后你也比较好修。那第2种方式就是你全部呢都做木头榫接的，你不要做任何的就是螺丝铁件在里面，也不用钉枪。那这样子的话呢，它合不上，你还可以切，你也不怕锯片中你的钉子或中螺丝。所以呢，这样就是一个做门的好建议。那我们这次来做这个整修这个门呢，情境就是它会放在户外，并且它会一直风吹日晒雨淋，然后呢会有太阳。这样的过程中呢，木头的毛细孔就是一直吸水放开，它一定会变形。那我这次来做的话呢，我会做超级简单的方式，然后其他的结构又很合理，然后也很强，门呢也可以做得很简单，你们也会觉得很好看。那第一件事情，我们就要来裁切尺寸，所以我们这一定会切4支150。那我们中间这个宽呢，一样切4支嘛。那这个宽要怎么抓呢？除了两边这个柱子呢，它多宽，扣完之后呢，你就知道说你的中间要多宽了。这样你们知道做木工就是这样计算的嘛？所以其实木工其实还不难啦，就是你是把那些扣一扣，就是先来切4支150的料。一样记得画三角形啊。总共150呢，我们横跨后需要4支，那再乘以2就是8支。再来呢，我们要来做就是中间这个横料，那我们就再回去切吧。我们把这脚料剖成3片，它会比就大约切得快。好，我们做这个板子料，我们要决定它一致的厚度，所以我们现在拿自动包呢，再把这些刨一刨。然后接着呢，就是透过自动刨呢，刨成一样的就是厚度。
好，那最后的狠料呢，我们还需要再做一件事情。它这个柱子呢，左右两边呢，它的中间它需要就是削薄一点，所以这个厚度大概垂来是11mm左右，所以我们要把这个呢，这个的厚度把它切出来。所以我们一样拿中央圆锯机来切这个厚度。切出了这一块之后呢，那我们把这个贴在一起，那这两个有没有完全就是一致？这个组装之前呢，我们还需要先打 pocket hole， 把这个都调好了哦。那我们现在来做连接，那这个门呢，我们先连接其中的一边，贴了一个字距，然后这个字距呢，就是保证等一下这个宽呢都可以一致，真的会透过这样呢去量出就是它的这个位置。木工螺丝。好，现在锁完第一边之后呢，再来锁另外一边。那就是为什么我们用 pocket hole 呢？原因就是因为呢，我们现在是宽料对宽料，这个宽呢跟另外一边的宽呢，你的螺丝是贯穿不了的，所以你需要从侧边的这个地方呢斜锁进去。这就是为什么要开 pocket hole 的原因。这也是呢，就是我一直在推荐你们大家新手呢，尽量用 pocket hole。像我现在，你看我道具加一加不少钱了，但是还在选用 pocket hole 啊。好，转过来，好，这我们来锁另外一只。就是拿出我们原先就是已经切好的这个料，那再来呢，我们再把下一扇门呢做完全一样重复的动作。一样就是呢，全部都用钉枪呢把它钉起来。如果你们想要更稳固的话呢，也可以用螺丝，那也没有问题。接着呢，拿出呢外面的这个工作桌，然后准备个瓦斯桶，然后再来就是要把这个门拿出来摆在外面，因为我们烧的时候主要是在外面，如果在室内就是有点怕失火。那再来就是呢，一般呢我会准备一支就是这种喷灯枪。那这个大支的这个是主要是接瓦斯桶的。那如果你们家里没有呢，你不想花那么多钱呢，你就是直接买喷灯就好了，喷灯烤肉用那种最方便。点火之后呢，我们就开始来烧烤。那烤的方式呢，其实就是沿着这个纹路呢往前烤。在日本传统的话，它叫做烧山工法。不过烧山工法其实它的会相对来说更复杂，它是把3支脚料呢直接贴在一起做成一个三角形，然后制造烟囱效应来烤。那它的效果就是会有肌肉出来。那我们这主要用的就是比较常见的烤的方式，在表面轻轻的走一遍，让它就是出现碳化。那这个碳化也不是碳化到就是最极致，所以呢，它就有些地方会有肌肉，有些地方没有。那它这个主要目的就是把有机质表面的烧掉，那就虫也不会咬，然后也会就是抗水。其实这种工法是在我以前在跟我师傅在盖自然建筑的时候，在一本书上看到一个日本建筑师叫藤森照信，那他就有这种烧山的工法。后来发现呢，这种黑我真的很喜欢，因为它是纯天然的黑，然后它本身就有防虫防蛀的效果，就不用上那些黑色的护木漆。我觉得这是最自然的颜色了。在烤的过程呢，我们其实主要呢，我们就是要把它这个鸡肉烤出来。就是最完整的工法叫做烧山，它是在日本的一个传统工法。那烧山的方式，它其实比较复杂一点。那我们这样比较像是浅焙，把表面的有机质烤掉。那所以基本上呢，我们在喷的时候，我们就是沿着这个直线走，它的木头的纹理怎么走，我们就怎么喷。那它这个做法呢，就是以后我会再特别拍一集。我在看过很多的木工 DIY 玩家，就是我自己早期也是这样，这个木头有稍微烤过一遍，它有那个木头慢慢变黑
然后就刷一刷这样子仿旧风，然后就觉得好开心。然后那段时间我就是很喜欢什么东西拿来烤一下。烧山工法它在后期很多的建筑又重新开始用这样的方式去做修饰材或者是室内的装潢，其实它是非常漂亮的一种工法。他们一般呢是烧完马上就是用水一直冲，然后一直刷，再上一道油。不过我们这个做法就是很简易的 DIY 玩家的做法。我在4年前的时候就做过一次了，这个门到现在还是非常的完整，也都没有坏掉。那如果你家没有这个道具的话呢，你就用喷灯就可以了，因为我以前就是用喷灯，只是呢喷灯的瓦斯的费用会比较高一点而已。最后呢，我们就把这个门呢，我们就拿去组装吧。现在我们就要把这门装上去。那我们装的方式呢，我们会让这个门悬空，不会让门落地，因为会有水汽。那你们可以看这个老旧的这个，等它灌水泥的时候，它就把这个铁杆已经在里面，所以你们看超级旧，这种8角的螺丝，把这样穿过去。好，那这次的烤的工法，说真的，我觉得我很喜欢这种大自然的颜色，就是烤的颜色。那我还喜欢另一种颜色是土的颜色。我们以前在盖自然建筑的时候呢，我们的建筑里面会用到土材料跟木头，我们也会用到烤的这种工法。那更极致的话，就是用烧山的这种方式。那烧山顾名思义就是炭烤杉木。那在日本，他们几乎都是做吉野山的炭烤。所以你们可以看这个，其实它并不是上护木漆，也不是上黑色油漆，它就这样直接烤。然后它也不是上什么柏油，所以呢，它本身现在就是会一直散发一种就是杉木的台湾国产材的这样的味道，然后就很香。很多人都手都是黑黑的。再来就是呢，经过雨冲刷之后呢，它其实就会亮起来。那最后呢，就是你们可以看这个颜色，其实这样呢。它过了很久很久之后呢，它还是会一直保持这个颜色。其实这种颜色就是我非常喜欢的一种颜色，它就是一个非常安定而且可以很长久的一种不会变色的状态，配上这个古老的这种感觉，不做过多的修饰，然后它就会融在这个环境里，就大家看都会觉得，哎，这只是一个老房子，可是它也不会是一种你觉得就是不协调的状态。那就是这一次的这个烤的这种方式呢，相信大家呢应该都有学到，而且其实很简单，你们用喷灯就好了。好的，那如果呢你也喜欢这个工法的话呢，不妨呢就是自己在家里呢也可以搜搜看，喷灯就可以完成这件事情咯。这种传统的工法呢，它既美观呢又防虫，那你也不用上一些奇奇怪怪的护木漆，那这样不是一个很酷的方式吗？好的，那如果整个制作的人中呢，如果观众你们还有任何的问题呢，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我都用心的回答你们。好，那就这样吧，一起来过3小日子吧，拜。CAD 就是 Create at Taiwan， 是为台湾新媒体创作者打造的全新平台。除了可以抢先14天看到我最新影片之外，每个月还有精彩的单点大片。现在就下载哈咪 Video， 进入 CAD 网红馆看看吧。自己就是一套的见解。DIY 玩家来说，其实它有更多需要判断的依据。那你们可以先看上面这支影片，整料。